中国052D 长沙舰在南沙经历了什么？为何和美军军舰对峙47小时？结果如何？中国052D 长沙舰具有怎样的性能？发挥出了怎样的作用？对中国有怎样的影响？我们都知道，近年来中国加快了对军舰的建造，这就在一定程度上大大加快了中国海军的发展。这使中国海军的力量得到显著增强，并使中国海军在面对外来威胁的时候，可以有更大的底气与敌军叫板，以便可以对敌军形成巨大威慑作用，并在海上占据更大的优势，以便可以更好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。中国之所以如此加快海军的发展，这主要是由于近年来美国和中国周边国家一直对中国虎视眈眈，时不时对中国进行挑衅，想借此来影响中国的发展。但是对于诸多的威胁，中国是完全不害怕，并且都是采取强硬的手段，不会让敌方的军舰在本国海域自由航行，反而是强势出击，敢于硬碰硬，以此来对敌方形成巨大威慑作用，让其不敢对中国进行挑衅，可以切实维护本国的利益。此外，对于外来海上侵犯，中国防长明确表示，中国面对外来侵犯将会不惜一战，将尽最大的能力来对抗外敌，绝不会容许侵犯。这也是中国表现出来的强硬态度。然而，关于中国海军强势对抗外敌的例子比比皆是。这不，近日据央视披露，公布了中国军舰在2022年初的时候对抗外来军舰的例子。据央视报道，当时有3艘外军军舰欲闯入西沙，而这与此前美军所说的仅派单舰进行海上活动完全不符。这可能是美军联合其盟友想要对中国海军进行挑衅。然而，当时中国在南沙海域有一艘052D 长沙舰，并与敌军3艘军舰形成对峙之势。据悉，052D 长沙舰在看到敌军有3艘军舰，完全不感到惧怕，反而是积极应对，并且对敌军3艘军舰进行警告的同时，还拉响了1级战斗部署警报，全速到达预定阵位，使武器系统进入随时可以发展攻击的状态，并将导弹连接发火电缆、鱼雷最后准备。主副炮挂弹，以便可以在必要的时候对敌军进行射击，对敌军形成巨大的威慑作用。据悉，052D 长沙舰作为052D 驱逐舰早期型号代表，搭载了一门国产 HPJ45型130毫米舰炮，与国产055型驱逐舰主炮的口径甚至基本性能都是一样的。此外，052D 长沙舰搭载的130毫米主炮具有极其巨大的威力，可以以40发每分钟的射速进行射击，这样强大的破坏力足以在近距离对现代舰艇造成破坏性打击。不仅如此，052D 长沙舰的副炮为730近防炮，也就是7管30毫米火炮近防武器系统。作为一款主要弥补最近防空间隙，以拦截反舰导弹、无人机为主要使命的近防武器来说，其本身并不具备攻击水面舰艇的能力，更多的是作为最后一道防线。因此，当时052D 长沙舰2副炮挂弹，这也在一定程度上表现出了052D 长沙舰强硬的态度，将会不惜一切代价维护国防安全。因此，对于美军的不怀好意，中国早有准备，并且派出军舰恭候多时，也向美军释放了一个信号：只要敢来，中国将会主动出击，绝不手软，不给对手任何机会，从而给美军以巨大威慑作用。然而，美军面对中国052D 长沙舰的强硬，丝毫没有要走的意思。这就使中国军队与美军3艘军舰进行拉锯战，展开耐力赛，丝毫没有一点退缩，反而紧盯美军3军舰。最终在双方军舰对峙47个小时的时候，美军3艘军舰无力继续，便选择仓皇逃跑。这也宣告了中国052D 长沙舰在此次对峙中取得了最大的胜利，并让美国落荒而逃，丝毫没有占到半点便宜。因此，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出，052D 长沙舰在遇到外敌后没有丝毫的退缩，并且成功在以1敌3的情况下完成了自己的任务。这对于中国海军面对外来侵略有很好的借鉴意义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就在央视报道中国052D 长沙舰成功以1敌3驱逐美军军舰的消息后，立刻引起了外界的广泛关注，并对052D 长沙舰展现出来的勇气大加赞赏，更是受到了外界的一致好评。然而，对于052D 长沙舰与美军军舰对峙长达47个小时，确实需要引起中国的重视。因为在这么长的时间里，不排除对手水下潜艇在对峙中长期活动，
从而使对峙的时间被大大延长，以此来拖住零五二 D 长沙舰的行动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在现代海军中，近距离接触状态下，先进潜艇，尤其是安静性好的核潜艇，仍然是比较严重的威胁。而零五二 D 长沙舰作为零五二 D 早期型号，只搭载了一架直九 C 作为空中反潜核心，这已经完全不能满足中国海军渴望走向远海的反潜需求。此外，由于零五二 D 早期型号并没有对直升机甲板、机库进行升级，所以这使其的发展受到了较大的限制。因此，这是中国加快了对零五二 D 驱逐舰的改进升级，所以才有了仅次于055驱逐舰的中国第二强大的驱逐舰零五二 DL 导弹驱逐舰。据悉，中国零五二 DL 型导弹驱逐舰相当于是零五二 D 型导弹驱逐舰的小改版本，因此也继承了零五二 D 型导弹驱逐舰强大的作战实力。在其满载7000余吨的排水量优势下，同时舰体前后装备的64单元导弹垂直发射装置采用热冷共架导弹发射技术后，不仅能够完美兼容防空、反舰、反潜、巡航等多种导弹的共架发射，而且该导弹垂发装置尺寸更大，从而进一步提升了反潜作战实力。零五二 DL 导弹驱逐舰作为中国海军最新批量建造的主力战舰，从名称上我们就可以看出，零五二 DL 导弹驱逐舰是一款加长版本的导弹驱逐舰，其加长的部分就是舰首的直升机起降甲板长度，相比之前的零五二 D 驱逐舰增加了近4米，以此带来的优势就是直升机起降甲板尺寸更大。除了起降更为安全高效外，还有就是能够搭载中国最新研制的10吨级海直20舰载反潜搜救型直升机。此外，有消息称，中国将在2022年将加大对零五二 DL 导弹驱逐舰的建造，并计划要继续建造12艘零五二 DL 型导弹驱逐舰。因为零五二 DL 导弹驱逐舰对中国海军来说具有十分重要的意义，其与中国055驱逐舰组成中国最强大的驱逐舰队，加上已有的8艘055驱逐舰，中国的主力驱逐舰已经达到了33艘，这对于中国海军实力的提升有着极其重要的军事战略意义。因此，正是由于中国在军舰建造上取得了巨大的发展，这就使中国海军有底气与美军一较高下，这也将进一步加快海军的发展。这对于想要对中国进行挑衅的国家也具有很好的警示作用。这将在一定程度上加快提升中国海上维权能力，这对于中国来说有着极其重要的作用，也将对美国释放出信号，中国海军不怕各样的对抗。只要美军靠近中国海域，中国都将会予以最强势的回应，以便可以切实维护国防安全与领土完整。